虽然还不少，但是我怎么感觉一开始爬的那条是空心飞也是吊位？看看这个位置怎么样？水越滚也越大，感觉这个边上应该是停长鱼的。哎，对面还有个草洞，不会是哪个钓友的菜地吧？不过那边走水太快，没法钓啊。感觉这边应该也差不多，先打个200压饲料做窝子。今天就用这个压饲料来钓，加水给它泡一下，泡个2-3分钟就差不多了。再给搞一点拉丝粉，搅拌均匀，最后加一点刺猬青和虾粉，再次搅拌均匀。搞定！今天钩子用的是2号新宽头，直线是0.6的 PE， 主线是3.0的尼龙线，杆子还是卧底王者神剑2代3.6米5.5 H， 水深大概在1.8米左右。以前我都是钓1米左右的水深，今天钓深一点，水下看会不会有惊喜。拉2个大球，抛出希望的第一杆，每口就能多抽几杆，主打进攻型钓法，频率抽起来。抽了好几分钟，刚才有一口没打到，应该是有意进锅了。哎，来了，什么鱼？原来又是我爱飞的。今天出门有点急，车网都忘了带，只能提上来。第一条就这么大，今天不得了啊！下货。又来，感觉不大呀。又是我爱飞，这条也就10个手指左右吧。得抓紧时间啊！现在每一杆丢下去都有可能。嘿，飞机那么大，我还以为空军飞了，又是一条小海这条不行，估计应该有个1斤多，先关注，瞄它一下。哎呀，别跑！完了，好不容易来一条大的有料的野花，这条看起来好像2斤多有了呀，感觉差点就完成我的目标空军飞了。哎，结果现在才钓了半个多小时。哎，又来了吗？原来是毛的一条小鲤鱼，还是双飞，一大一小，还有一条是小石鲢。这个鲤鱼也太小了，快去请个老主。这个小石鲢就拿回去喂猫吧。哇，好烦！每次钓到一半就晒，一下雨口就变得很少。这条应该有个6-7两。这个比刚才那条还小一点。来了，这个大，先稳住溜它一下。这条应该有个1斤多了吧，感觉应该差不多有个1斤8。今年我的目标空军飞又近了。放你妈！别停了，口也跟着停了。后面钓的全部是4-5个手指那么大的空飞，就再也没有上过大一点的了。趁现在不下雨就收了吧。我看一下今天2个多小时的渔获，虽然还不少，但是我怎么感觉一开始爬的那条是空心飞呀？真的太可惜了。算了，今天就钓到这里，再见。